关于人际关系，你可能没有看过那本风靡全球、口碑爆棚且帮助很多人脱贫致富、实现人生逆袭的励志书籍《人性的弱点》，但一定听说过戴尔·卡耐基这个名字。他不仅是美国著名的人际关系学大师，还是西方现代人际关系教育的奠基人。同时还被评为20世纪最伟大的心灵导师。多年来，他致力于成人教育，帮助不计其数的人找到人生定位，实现人生的华丽逆转。而《人性的弱点》这本书，便是他思想的集大成者。在这本书里，我们可以找准自己的定位，明白如何高质量地跟他人相处，同时获得他人的尊重和幸福。人性的弱点，不要害怕任何关系的破裂，没有你想象的那么重要。在一档访谈节目中，演员金莎曾经感叹说，近几年自己遭遇了很多友情的背叛，曾经和他交心的朋友因为金钱和利益最后老死不相往来，曾经受他恩惠的同僚因为他一次没帮忙就心生怨恨。一开始这些经历让他非常难过失望，但是后来他渐渐就释然了，因为他发现这些人其实也没那么重要。随着年纪的渐长，我们总会明白一个道理，很多关系的破裂在当时看来你觉得难以接受，但最后你会发现是命运必然的选择。因为大多数的关系其实只能维持短暂的光阴。画家王元鼎曾经和木心相交甚笃，两人在绘画艺术、生活方式等方面十分投机，但后来二人在探讨画作的过程中发生了意见上的分歧。第二天，王元鼎在餐饮店吃点心，木心恰巧进来，两人对视的刹那居然形同陌路，没有任何招呼，彼此就这么擦肩而过，再无往来。毕淑敏说过，友谊有的时候是那样脆弱，一句不经意的言辞就会使大厦顷刻倒塌。所以陈奕迅在歌里唱道，为何旧知己到最后变不到老友，来年陌生的是昨日最亲的某某。感情消失的时候是很轻的，风一吹就散了。有些人可能曾经你也以为生命中非他不可，但经历多了之后，你会发现对方其实并没有那么重要。人世间的关系总是先聚合又破裂，渐行渐远是大多数关系的结局。凡是让你讨好的关系都是错的。我们的后台每天都能收到很多朋友的留言。前两天一位读者在后台问我，曾经很好的朋友渐渐有些疏远了，到底该怎么挽回。他跟这位朋友曾经好到可以同穿一条裤子，但工作之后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关系慢慢就变淡了。为了重新挽回这段感情，他百般讨好，谨小慎微，为了让对方开心，只要人家一个电话他必会随叫随到。朋友谎称自己要加班，他就主动答应人家帮忙拿快递、打扫家务，明明自己身上没有几个钱，却还要掏空所有的银行卡帮对方买新款 iPhone。 但他付出全部并没有换来对方的真心，朋友依旧冷冷地对他，甚至在背后讽刺嘲笑他，这些都让他心中的感情壁垒轰然坍塌，最后痛苦异常。作家阿德勒说，活在害怕关系破裂的恐惧之中，那是为他人而活的一种不自由的生活方式，费力讨好，苦苦经营，其实换不回对方的真心，只会让自己精疲力尽，
《蛤蟆先生去看心理医生》一书中，蛤蟆先生也有过类似的经历。他每天在朋友之间扮演着小丑的角色，只为了让身边人开心。在朋友生气时，他会低声下气祈求对方原谅，即使错并不在他。和朋友聊天时，对方经常讽刺他用心经营的蛤蟆庄园，他也丝毫不敢反驳。他告诉心理医生，大家对我生气时，我就会不自在，只要能让他们重新喜欢上我就行。为了取悦别人，蛤蟆先生付出大量努力，掏空了自己，最后也没得到别人的欢心。作家刘瑜说，如果一个人需要你搭上很多精力才能留下，就已经注定不是能陪你到最后的缘分了。你要知道，那些让你觉得很累的关系，其实都是错的，因为你的感受，对方丝毫不能理解。你的真心，对方其实根本不在乎。没有回应的感情，付出再多也是无用的。体面放手，总好过声泪俱下的挽留。允许关系破裂，你会过得更好。贾平凹说，和朋友走散其实是一件好事，因为很多关系勉强去相处，只会让彼此心累，这时候友情渐渐就会变成一种负担。当你不再刻意去保持联系，而是允许感情自然的消减，才是对彼此最好的成全。听过一个故事，有位电台主持人放假回老家，见到了一位许久未曾联系的老友。这位朋友听说他在电视台发展不错，特意来请他帮忙。朋友说，自己的儿子刚刚毕业，希望能进他所在的电视台实习。主持人听完后委婉拒绝了。他先是解释自己所在的电视台入职要求很严格，随后又说明自己不过刚刚进去，还是一个人微言轻的编辑，实在说不上话。但这位老友却始终不信，他不依不饶的请求，甚至带着威胁的语气说，你要是不帮我这个忙，我们以后就不要来往了。主持人听完这话，想也没想，斩钉截铁地说了句好的，就走开了。人和人的交往，当真心不被体谅的时候，就要学会转身离开，因为不是所有关系都应该走到尽头。我们总要在感情的破裂中学会成长，总要在经历中学会反思和释然。渐渐的，你就会明白，很多关系的崩塌不会对生活造成任何影响，反而会让你过得更好。就像张幼仪离开了徐志摩，真正实现了涅槃重生。她不再为丈夫的花边新闻伤透了心，而是全心投入工作，最终拥有了崭新的事业和爱情。又像钱钟书远离了邻居蒲良沛，自此活得舒心自在。她不再对别人有求必应，而是和对方杜绝往来，最终一家人才能过上平静的日子。年龄越大越明白，那些抹不开的脸面，理不清的关系，其实都无关紧要。破裂的感情就随他去，无关的朋友就让他离开。我们的人生之所以变得广阔，正是因为无关紧要的人变少，才看到了景色。古人说，人生有四然，来是偶然，去是必然，尽其当然，顺其自然。来去之间最高的境界，是在看透人情冷暖后学会释然。成年人的世界，聚散离合，分道扬镳，都是再自然再正常不过的事情。面对关系的破裂，不必追，不必问，告别一段旧的关系，才能迎来新的开始。点亮再看，愿你感恩所有遇见，释怀一切遗憾，未来奔赴更好的生活。
很多人会把人性的弱点当作一本心灵鸡汤书，但其实这是错误的。其实这本书的内容非常深奥，而且作者在前言就告诉我们，除非我们去实践书里的观点，否则将没有任何效果。所以说，这本书是真正教你如何提高情商，积累人际经验，探究人性的一本书。人性的弱点是卡耐基最成功的处世经典，这本书汇聚了他的思想精华和最激动人心的内容。这是一本诚意之作，全书的理论都来自上千名学员的真实经历。正如作者在自序所言，他曾花了大量的时间精力在日常交往、课程教授与学员互动中积累人际经验，并探究人性。我想正是因此，这本书才能从虚无缥缈、充满理论海量人际交往书籍中脱颖而出。因此我给大家推荐这本《人性的弱点》，很多看了之后还付诸于行动的读者，都通过这本书走出困境，有的还成为世人仰慕的杰出人士。除了《人性的弱点》让人受益一生的几本书《羊皮卷》《墨菲定律》《鬼谷子》《狼道》，也是让人充分地认识自己，并解决除了人生遇到的各种问题。这些可都是很好的书，值得仔细阅读。每本书里都包含着非常深刻的道理，是生活中、工作中、创业中的精神辅助工具，如鬼谷子之道。如果遇到的是猪，你不用跟他谈思想，因为他关心的是饲料。读狼道之道，不要把秘密告诉好朋友，因为好朋友也有好朋友。读羊皮卷之道，爱笑的人运气不会差，因为运气差的人根本笑不出来。读人性的弱点之道，心情留给懂你的人，感情要留给爱你的人。读墨菲定律之道，教会你不要相信任何人的人，永远都是你最信任的人。